新加坡新晋创作才女龚之仪推出首张专辑《55-38-7》，出色的歌声让乐迷和全中歌手为之惊艳。10月23号，龚之仪来马宣传，出席在3V1+ Overtime 举办的记者会。终于来了，马来西亚。对对对，发了第一张专辑，首先想要恭喜你哦，你是这个新加坡金曲奖的入围者之一，就是能够提名是已经是一个很大的鼓励。因为我还想起说，去年这个时候我还自己就是很忙，在编曲，在录音，在想说，到底自己的音乐会不会被人家接受？那自从发片以后，真的是一路以来都非常感激所有给我机会的人。所以现在你问我说，到底那天的心情是怎么样？我会说，真的是平常心。龚之仪在专辑中分别与师兄吴家辉和房祖名两位创作才子合唱。此趟来马宣传，吴家辉特别出现在记者会上，还送上一大束的花，让龚之仪受宠若惊。昨天有通过电话，然后他有说，明晚我们去和其他工作人员一起吃饭啊，所以突然间中午他就跑来了，就很惊讶很惊讶，可是很高兴，觉得非常非常感谢他今天特地抽空下来。吴家辉和龚之仪师兄妹关系要好，媒体们都好奇两人会否有进一步的发展，但龚之仪坚称两人关系只是师兄妹和好朋友。我们之间非常谈得来，是谈梦想，谈音乐，我们也是很要好的朋友啊，所以就是这样子，而且我们永远都是最好的朋友。另外，龚之仪和房祖名合唱的《最好的我》也收录在房祖名的专辑《乱中》，更是成龙和林凤娇在听完整张专辑后最喜欢的一首歌，让龚之仪有了更大的动力把音乐做好。第一次听到说，这首歌将会和 Jessie 合唱，我真的是很惊讶，就整个人就愣住了。可是和他合作之后，觉得说我非常欣赏他的才华，也他对音乐的执着。那后来知道说他爸爸妈妈喜欢这首歌，就是有他们给我那样大的鼓励，我非常非常感激，也会就是激发我更努力的做下去。龚之仪在记者会之后也出席了在3V1+广场举办的签唱会，演唱了三首新歌，展现极具实力的歌声，还特别带了大声公为歌曲制造声音效果，非常有趣。嗨，索影娱乐最 live。